篮球运动的热爱是一种无比的执着。这次放暑假回到台湾，稍微休息就立刻赴台大以及台科球场练球。仲夏时间过得很快，转眼即将开学，在离境登机前的上午，仍然赴台湾大学球场练习。希望一切的努力都不会白费。加油爱运动的少年。